首先组装的是低压气机转子，然后是低压镜子和机体，接下来是中介机匣。装完发现忘了涂润滑油，又返工的一次组装高压转子，一共有6层叶片，全部锁紧在主轴上。然后是无级高压镜子，把扇叶和机壳合体，完成高压气机模块。接下来开始组装尾喷口总成，然后高低压气机、中介机匣合体、进气机匣合体、连接燃烧室总成、低压涡轮总成、加力喷管总成、隔热外壳，最后与尾喷。